整个底盘的胶套和易损件的更换，来，老铁们来看一下啊。钢板蟹尾销，手刷线，两边的手刷线，这边也要换胶套，还有蟹尾销。那调掉的是。 好紧了，螺丝上紧，这还不算完，还有这个胶套，包括这一边，这边也要换。前面部分球头下支背的球头，半轴。 上支背的球头，小拉杆，这边小拉杆还在好，就是上球头、下球头都是好的。分动箱漏油部分要更换油封。 这一次的底盘倒换血过后呢，整个底盘的紧凑性就出来了。每一个地方它出现松动或者是磨损，都会导致整个底盘它的紧凑程度。越野车嘛，这个车投资都大了，空调压缩机我都换了，一个空调压缩机。 1000多块。02年的车，还有老铁们，刚才我都点错了，这边钢板的缓冲胶，缓冲胶垫，这个我们更换的时候，用撬棍把它撬开以后，垫上这个。 垫片，这个垫片它的作用就是降低钢板之间摩擦发出的那种异响。每块钢板它都有胶垫，白色的这个，前后都有，那边也有。这个也是易损件的一个地方了，老铁们，你们有这款车的，你们可以检查一下你们的这个垫片啊。 胶垫，检查胶垫，还有呢，这个钢板的缓冲胶垫上面的这中间部分，还有刚才视频开头我说的那个蟹尾销钉，这些地方都会导致底盘的异响。看看这是原车的那个，里面内部已经磨通掉了，这一面磨通了以后，它就失去那个。 缓冲的作用，导致异响的发生。整个底盘修了以后，它不光是底盘降低了它的那种噪音，同时呢，车辆的行驶的稳定性也是提升了很多。每款车都是大同小异，都一样的，包括 SUV， 你包括轿车里面底盘下面都有那个这些相关的缓冲胶垫的部位。 在修车的时候，就看修车师傅的一个细心程度了。如果说检查的不细心，今天去修了，师傅只是检查其中的几部分更换了以后，你觉得还在是有异响，那就奇怪了。我的底盘都仔细的修过一次，都还在响呢，那是因为修车师傅没有细心，有可能有一些地方会漏检漏修的出现，然后呢，你们就觉得。 都换完了，都还在响。其实呢是没有换完，可能是漏检了、漏换了。你看，我们检查到每一个小小的这个小胶垫，钢板的这个小胶垫，这个小胶垫很多维修师傅都会忽略掉这个地方，因为呢，在车辆在颠簸路面的时候，这个钢板它是这样子的嘛，它是这样子的。 上下运动，
颠簸路面的时候，如果说中间它们两片之间没有中间这个交电呢，它就会产生铁质互相敲打的那种声音了。有了这一块，哦，它就不会了。然后呢，中间有这一块在里面呢，它也同时呢就是隔开了钢板之间的一个缓冲剂力。关键的很关键，每个部位。02年的车，这个当年的换标车型，V31的换标车型，你们看看后面的车都一直都是在排着队在做检修和准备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还有7个车等待上这个架子。而且呢，排队的这些车都是已经粉丝老田这边已经提前预定掉的了，一台一台的接的准备，然后呢，准备过户安排板车发走。这就是我们自己组建维修团队的好处了，因为呢，我们监管的到位，在准备修理的时候，检修的很到位。再说呢，我们的维修团队的师傅，一个从业了20多年的30猎豹维修经验，在底盘检修的这一块拿捏的相当到位了。其实呢，这些东西是修底盘，它也没有什么更高超的技术啊，它只是看你的细心程度，检查的是否到位，这才是最关键。说白了啊，有工具，有这个升降机，动手能力强的老铁们也会自己弄的哦。只是说呢，你刚开始拆的时候，你不知道该从哪里下手拆而已。只要用心，只要负责任，都没有做不好的事情。散落了一地的旧件，每天都要重新清理打扫，做到一个维修车间干净整洁的一个环境。这边呢是一个洗车的地方，这洗车的地方再过几天我就要把它给搬出去了，因为呢这个空间已经不够了。把洗车的这个地方啊，清理内饰、整理内饰的这个地方，把它给搬出去。我们这边还要重新增设一个那样子的升降机，就2个工位。2个工位的话呢，我们的车就出的比较快了，不像现在的一直的等着排队准备检修了。再增加一个工位就可以了。我们这边呢，在公司大门口的对面租了2个大门面，作为汽车美容、内饰翻新、清洗、抛光，反正是涉及到汽车美容这一块，成立了一个美容店了，一条龙服务。从这里上架子、检修、发动机、底盘、变速箱这些全部检修完了以后呢，就准备把车辆送到汽车美容车间部分，进行车辆内饰、外观的美容，包括内饰的翻新，各种各样的一系列涉及到美容方面的项目。完了以后呢，就一台车完美的准备完毕，这样子一条龙服务，给它显得更专业一点。自己成立的这些团队，我们拿捏得住，保证到每台车的一个良好状态再输出。好了，老铁们，下期我拍我的那个美容店给大家看一下，现在呢正在建设当中了。我是成立车世界一个普通话不标准的二手车搬运工，一个只专注30猎豹纯硬派四驱越野的二手车搬运工，一个爱玩越野、爱修车、爱弹吉他、爱唱歌，更喜欢诗和远方的二手车搬运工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